10月4日上午，周杰伦抛出小周周在水族馆里的背影，表示这几天去了伦敦弗里兹艺博会，但对我来说，比这个更有趣的是，带他去旁边的动物园，他开心唱着《美人鱼的眼泪》，你们要听吗？网友纷纷表示，新专辑来个妇女对唱啊，可以当新专辑封面，自小儿歌就与众。